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耀，我们现在打复刻的地狱级哦。那先跟大家讲一下，这只贝特曼要不要练？其实他的主动技就真的还好，他是自身的一个小界王啦。你说可能会适合放在克洛伊里面，但克洛伊好像也不缺这个伤害。然后心尖属性的话，克洛伊本身就有全尖的，目前的兽医线看起来是比较不需要这个队员哦，所以我觉得拿一张起来放着就可以了。哦，他成就的话有一个三星龙克，我先进到关卡给大家看一下下。哦，这边成就三星的话有一个龙克，哇，这个龙克的话也是给木兽类专用啦。那目前木兽看起来似乎是比较没有一线的队长会带出去战斗的，所以我觉得龙克也还好。而且龙克的三个技能分别是回避水鼠，然后完成龙脉也会把两池行腐蚀转成木，跟一回合内回血。嗯，没有无视一些盾的情况下就比较还好啦，所以我觉得也不用刻意去拿，没关系齁。好，那这边带大家用1%大奖坂田银石来通关。那这边是一次解一个双成就，就是三种族哦，还有队长战友不同这样子。那龙科就帮我带自己的武装就好了。哦，啊，这只小玉的话就随便看你要带蛋糕还是什么都可以哦。好啊，因为这一关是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点，因为它是比较接近现代的关卡，有一些敌技可能你会没有看过，蛮新鲜的。好，来第一关这个地形是什么哦？就是你要经过四个都变成亮的才有办法造成伤害哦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先不用去管步数的部分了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全部撸成亮的，这样子就可以了哦。你看我这边已经动到十几步了，可是其实没差，因为这个是复刻地狱级啊，他们的血量大概都在九亿，最多就九亿而已哦。那九亿对银石来说视野还好啦。好，这边越扣越强一样哦。那这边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就一样去把那个地形撸到变亮的。不过第二关这边的话，你再撸过去一次，它不会变暗，它亮了就是永远亮在那边了，跟第一关是不一样。第一关那个你撸过去，如果撸第二次，它是会暗掉的哦。好啦，这边就直接带过去。来，接着第三关，我们这边就是把银石当成正常队在玩啊，不要去管步数了这样子。好，这边七康的话，两个解法，看你要开银石的固定版面，或者是开辛巴都可以哦。那我这边是建议开辛巴啦哦，因为这边一样是要去撸地形哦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一样去把地形全部撸过去，让它变亮，这样就好了。好啊，对，这边五张万事屋哦，所以它那个追打会比较久一些些啊。OK， 这边打掉来，接着二血是石康哦。那这边石康的话，就是再把另一只辛巴打开哦。好，那这个石康的话，这边就没有那个地形限制了，它这边是粘附，所以我们就直接五步内送给他就可以了。或者是你要去动超过五步也可以啦。哦，反正你有开辛巴，那个伤害绝对都足够的哈。好，来这边带走，没问题。来，接着第四关哦，第四关这边的话就一样去把地形撸到亮起来哦。哎，没有，第四关这边是不能手削到木珠啦。好啊，这边的话我们就稍微去把木区隔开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不好意思，记太快了哈，下一关才是又有地形这样子。这一关算佛心啦，不要削到木，算是给你洗技能用的吧。好，这边的话就是再去把这个地形撸到亮起来哦。好啊，这一只是会根性变强，如果觉得根性之后有点怕怕的，你就再把辛巴打开，这个是没关系的。好啊，一样去把地形撸到亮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来这边就直接带过去齁。对，万事屋追打，不好意思，这个真的很久。如果要速刷的话，双银石应该会快一点吧。好，可是可能就没有办法去应付了，所以我还是推荐配辛巴啦。好，接着就来到王一。那王一这边的话是走路痛哦，他会给你附上负面 buff。那这边你就可以一直去抓角色猪下来哦，这样你也不会被痛到哦。然后他这边是 25% 盾，每回合最多只能造成 25% 的伤害哦，所以这边的话就没关系，慢慢去跟他磨就好了哦。你都可以这样子一步一步，甚至是说零步啦，因为你抓角色猪下来本来就不算一步哦，零步零步这样子去把他 25% 慢慢打掉，做四个回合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这边带走没问题。来，接着二血的话哦，它是燃烧轨迹5000哦，那这边的话就五步内送给他就可以了。好，这边是锁技，但是没有锁攻哦，所以这边是可以直接涂过去，完全没有问题哦。好啦，以上的话就是坂田银石通关这个地狱级，给各位稍微做一个参考。那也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